手电筒关不掉了，这是打开状态，手电筒是亮的。但是我把它关闭了，手电筒还是亮的。这个手机不知道怎么回事了。然后如果把它关机的话，现在是把它关机了。关机，这算是关机了，这还是亮的，这咋办？已经彻底关机了，这还是亮的。这会是三星的 Note 10 Plus，三星 Note 10 Plus，不知道咋办，我得再把它开上来。开机，还是亮着的，这个背后还是亮着的，不知道怎么弄。开机了，这个三星手机不知道咋整的，哎，咋办呢？放了一个卡，等一下，好，把它输入好了，这还是亮着的，开机了，还是亮着的。手电筒关开了就更亮一点，但是我要把它关的话就暗一点点，但也是关不掉的，不知道怎么办。现在我再关机，关机还挺麻烦的，不好关。好，关机了，也是关机的，这连后面还是亮的。会不会爆炸了？